大家好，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夏季赚钱快讯，日赚1500元，二手空调闲鱼霸屏，引流策略大公开。现在是天气越来越热了，马上就进入这个空调销售的旺季，所以说这次带来的是在闲鱼平台通过多店铺策略占据本地市场的二手空调和电动车的销售。闲鱼平台这类二手空调曝光率是非常高的啊，我们可以将这些曝光引流到咱们的私域，成交是非常高的。作者实测夏季平均每天每个账号可以出售2到3台设备，我们可以多店铺运营，日利润可以在700到1500块钱左右，是非常不错的。而且这是一个可以长期来进行操作的项目啊，深耕本地市场，后期收入是会翻番的增长的，非常不错的一个项目。我们来看一下百度网盘，这里面的话，首先是有4节视频课程啊，从这个项目的介绍到这个如何来进行账号的设置，提升曝光，如何找货源，还有如何运营这个项目，以及这个交易的话术和售后服务，全套流程非常全面啊。我们现在入手布局这个项目是非常合适的。准备完成以后，就进入了夏季的高峰期，我们正好可以进行销售变现。最上面是这个项目的资料，包含了这个引流的效果，还有收益啊，以及如何来选品，大家可以看到啊，非常全面。如果大家也想做这个旺季产品的话，可以在咱们的网站sumi66.com 里面直接搜索二手空调闲鱼霸屏就可以找到了，也可以在咱们视频下方的说明区这个位置看到咱们的网址，大家可以复制以后点进来进入到咱们网站，然后直接搜索二手空调闲鱼霸屏就可以找到了，大家可以自行下载进行使用。